年大鱼大肉吃腻了，你们一定要试这个朝鲜族传统饮品甜米汁，甜丝丝，冰凉凉，巨解腻。妈，好喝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来搓这个麦芽粉儿，倒到这个小沙袋里，久违的味道，很香甜，很香甜。倒入清水，反复的揉搓，把里面的糖分呢都搓出来。我真的很喜欢闻这个味道啊，好好闻。少量多次加水揉搓出麦芽粉里的糖，400克麦芽粉一般配4到5升水就可以了。电饭锅里倒上1碗大米饭，这个量呢就根据自己家的喜好去放就可以了。然后把揉好的麦芽糖汁儿倒进去，1勺白糖，电饭煲保温键发酵5个小时，真好啊！发酵的超级好，趁这个空档自己是还去烫了个头。发酵好的米汁倒入炖锅里，开上火，再倒半碗白糖、日姜片。哎呦，那个马西克的，因为一打开盖子，然后那个甜味扑面而来。煮开后撇去上面的浮沫，晚上你看，热着喝也好喝。哦，好喝吗？猴哥，这次就是感觉不一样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太久没喝了吗？友情提示：冰镇一下会更加的美味。猴哥好喝。